在座还有哪一位朋友啊？来，我觉得今天的论坛非常的殊胜，哎，大德云集，非常精彩。我们作为这个合作方，也觉得非常荣幸，而且呢，蒋局也坐在旁边，在现场，哎，非常感谢。我这里呢是想提，马来西亚李先生一个问题。我觉得呢，整个论坛，在我们这一场当中提到一个实际落实的问题，也就是说，把这个同愿同行的论坛主题，跟这个大道大商的一个具体结合，再发出一个为中国减贫，尤其是减这个赤贫的一个呼吁，我认为这个非常有价值。那同时呢，我想联想到这个赤贫的家庭当中一定面临失教的问题，又跟文化的传承和佛法的弘扬以及未来这个下一代下下一代的培养有关系。那我想请问李先生，在这个方面，因为今天是一个非常难得的场合，那么您对于您今天的这个呼吁有哪些比较具体的可以操作的这个构想？那我想在这里呢传播出去，应该会有更多的人响应。谢谢。OK， 那个金友兄，那个我觉得你可以把它具体化，因为腾讯的这个公益基金呢钱很多，你都提好的话，他们会加入啊。我觉得啊，中国现在俯视皆是啊，你这个问题，因为我们要做很多好事的话，你必须还要有人力、财力、物力。那么有些事情呢，危机啊，其实危险也是机会。好像刚刚提到的这个佛教商业化的问题，我跟这个寂群法师认识的时候，见面的时候，昨天我提到，觉得说这个商业，其实西方人都提到 economics， 其实我们在很多经商的方面啊，尤其这二三十年，因为中国都是在学西方，这无可厚非。可是我觉得我们自己要有自己的东西，西方人听 economy 就是等于是做企业做，其实中华文化的经济两个字啊，这个经济两个字就是我以前把前面加一个所以的以后面一个之，说国泰民安以经济之，经是什么经呢？就是说佛经啊，比如我们谈的很多问题都是人心出了问题，那么有心经啊，佛教有这个心经，经的意思也是道路的意思啊，车有车的道路，火车有火车的路，那么经就是我们人生的路，当你迷失的时候。那么记呢，我觉得就是我们法师的名字叫寂群嘛，群众，你学了，你有了这个经，你解决了很多问题，那么你就去这个寂。刚刚有提到这个，我是不了解很多问题，可是我觉得其实在社会当中啊，有两个领域三个领域，医院或者是这个学校，甚至这个道场，我觉得西方人他们有很好的制度，就是说不应该有股东，可是你可以创造利益，可是建立我们私益嘛，我们不可以建立就忘义。这意义是什么呢？就是如果你产生的这个利益，你拿去救很多穷难的贫苦大众，哎，这个很合理。那么他们有做出很好的规范，法律规范，就是你可以收费啊，学校你可以收费，不能盈利。可是你收费多的话，你有盈余，没有盈余，那你这个盈余呢，可以来提升老师的素质，提升学校的这个设备，可是从来没有个人可以从里面盈利。这一些我觉得我们可以继续的借鉴西方。这个扶贫是世界性的问题，减贫也是世界性的问题，我想这个是我们今天这个论坛之后的另外一个思考的话题。